深夜一点刚下班，后面有一只猫，有看到几百年没骑脚踏车了，不太会骑脚踏车，还常常会卡到蛋蛋会痛。新的 MV 我要骑脚踏车，所以来练习一下。卡片未注册，终于租好了。现在不是用悠游卡，现在好像绑信用卡，附近随便骑一骑。速度慢的时候用中档或重档，速度快的时候再用轻档。不用戴安全帽的感觉好奇怪，平常骑摩托车习惯。一号线很短，一下子就走完了。哇，过了电吗？民生西的淡水河码头，就我今天练这一次差不多 OK 了。这个是旋转木马，再绕一下公园当运动。见鬼了，还车了，灯还一直亮，跟我保时捷一样啊，停完车灯还会亮，不知道有没有还成功，应该有吧。都在我的往前睡，有梦有梦，亚丁山洞，轰轰轰轰，听海雷秒钟。